11月24日下午，2020全球减贫伙伴研讨会在甘肃省陇南召开。活动现场视频连线了联合国机构高级别代表、拉丁美洲、非洲等发展中国家官员、中外来宾，线上线下参加了会议。此次活动以后疫情时代全球减贫创新与合作为主题，海内外嘉宾就如何在全球范围缩小数字鸿沟，让贫困人群从数字创新中受益，加速抗疫合作和减贫知识等话题进行了分享和交流。联合国粮农组织代理驻华代表欧敏行接受中新社记者采访时坦言，中国拥有丰富的减贫经验，希望将最好的减贫案例带到全世界。昨天我们听到了一个好消息，中国已使832个县摆脱了绝对贫困。中国在城市和农村地区拥有丰富的减贫经验，这些经验可供不同的国家来参考借鉴。联合国粮农组织多年来一直与中国有广泛的合作，也见证了中国的减贫经历，并把减贫经验分享给了全球其他国家。世界粮食计划署驻华代表屈四喜向记者表示，世界粮食计划署是最大的人道主义援助机构，该机构在改革开放之初就来到了中国，与中国的合作历史已有40多年了。它见证了中国的进步与繁荣，也是中国取得巨大扶贫成绩的参与者和贡献者。现如今则更需要加强国际合作来分享中国经验。新冠疫情情况下就更加需要那个加强发展就国际合作，尤其在扶贫方面，包括在投资与贸易方面要加强合作，那么也同时也加强那个经验和先进信用技术的分享。那么中国在扶贫方面有很多的经验和先进信用的技术，那么这个通过南南合作来分享中国的经验也非常重要。你像打比方讲，刚才说甘肃那个自然条件并不很好，那么地形那个类型的有多种多样，对吧？而且大部分是干旱农业，而且缺水也比较厉害。那么甘肃这方面有很多的先进信用技术，包括那旱地作物栽培技术，包括现在我们正在参观这个电商，是吧？怎么样通过电商一个新的这个营销手段，把产品卖出大山，就是非常好。应该还有很多方面经验。国际农业发展基金驻华代表马泰奥表示，有些人可能会质疑中国减贫成绩，或质疑中国扶贫线是否过低，但是中国在较短的时间内改善了几亿人的生活水平，这必须得到承认，而且非常看好农业人口关于电商的发展。减少贫困的主要问题是你必须帮助农户进入市场，他们才能销售产品，才能增加收入。所以在过去我们投资的主要方向是修建连接农场市场仓储的公路，帮助农户储存和销售。当今世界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农户可以通过电子商务平台直接将产品销售给消费者。此次会议由中国外文局、甘肃省人民政府、中国国际扶贫中心、联合国粮农组织、国际农业发展基金和世界粮食计划署联合主办。据悉，全球减贫伙伴研讨会已成功在意大利罗马连续举办三届，已成为中国和联合国粮农组织、国际农业发展基金、世界粮食计划署交流减贫经验的机制化平台，促进了全球范围内的减贫领域知识分享。